大家好，今天我要杀一只鸡吃，因为家里来客人了。这个有没有认识的？这个是中华仙草铁皮石斛，几千块钱一斤啊，这很贵的。稍微切几节就好了。现在放铁皮石斛进去，现在差不多了，可以起锅，然后再用火锅煮一下。这个就是铁皮石斛炖鸡了，只要放这一根草进来，这个价值直接翻倍了。哇！来，加水。我点了，我不点了。啊，你在什么？